为日常烟火的渴望，将世界拉回正轨，幸福开始回归琐碎。月光下的城，城下的灯下的人在等。和旅伴出发，以全新的眼界去更大的世界。我好奇时间给城市的痕迹，我好奇城市里熙攘的人群，喜欢在白发还没苍苍时流浪。好奇在稀松平常的街道拐角，在接踵错间的人间相逢。我们一起出发吧。你好，别克。准备出发。一夜之秋，看世界，一段关于人的记忆。